两千年是皇家马德里俱乐部主席选举年，时任主席洛伦佐·桑兹自信满满，他相信，由于他成功带领球队在当年以及两年前赢得的欧冠冠军，连任应该是轻而易举的事。然而，他并未预料到对手弗洛伦蒂诺早已准备好了无懈可击的计划。如果我成为皇家马德里主席，我会让路易斯·飞哥成为皇马的一员。这位巴塞罗那的偶像球员。 con Guardiola, Guardiola, atención para Fio que tiene mucho espacio, puede hacer daño, va a encarar a Julio César. Le gana el uno contra uno, puede disparar. de 叛徒、犹大、雇佣兵，这就是飞哥从巴萨球迷那里得到的骂名。现在他成为了皇马的偶像球员。路易斯·飞哥是葡萄牙人，一九七二年十一月四日出生于里斯本。 他对足球的热爱从小就显现出来，八岁时便开始为当地一家小型俱乐部效力，十一岁时他便成为里斯本竞技青训营的一员。随着时间的推移，他在青年队中表现突出，并入选葡萄牙 U16 国家队，在青年赛事中屡获佳绩。1989年，飞哥被提拔至里斯本竞技一线队，但他花了一段时间才成为常规首发，并在1993至94赛季建立了良好的比赛状态。 他在这一赛季中表现出色，出场四十二次，打入十一球，并有一次助攻。一九九四至九五赛季，他继续保持良好状态，吸引了尤文图斯和帕尔马等欧洲顶级俱乐部的关注。这时，意大利联赛被认为是世界上最好的联赛，许多球员希望能为顶级球队效力。然而，在一九九五年，飞哥卷入了第一次转会争议，传言称他同时与意大利的帕尔马和尤文图斯签约。 这一信息的泄露导致飞哥在未来两年内禁止转会至任何意大利俱乐部。最终，飞哥没有为这两支球队效力，而是留在了里斯本竞技。然而，这一事件并未阻碍他的发展。巴塞罗那趁机介入，因为无论是尤文还是帕尔马，如果坚持引进飞哥，那么还得再等两年。因此，加泰罗尼亚俱乐部以二百五十万欧元的价格从里斯本竞技引进了飞哥。这笔交易标志着飞哥职业生涯的真正起飞。 在巴塞罗那，飞哥书写了一段辉煌的历史，成为球队的明星，甚至担任队长，并在1997年赢得了国王杯、欧洲超级杯和西甲冠军。同年，他还被评为西甲最佳球员，带领球队两次夺得联赛冠军。 他曾在对阵皇家马德里的比赛中为巴塞罗那打入一粒精彩进球。凭借他的付出和取得的成就，飞哥成为了球队中的关键球员之一。球迷。 管理层和所有支持者都为他身披俱乐部战袍期间所做的一切而欢呼。Don't stop Figo, Figo, don't stop Figo, Figo, don't stop Figo, Figo, don't stop Figo, Figo。他甚至在和巴萨球迷庆祝时嘲笑过皇马。白衣军团皇家马德里，你们这些喜欢哭哭啼啼的婴儿，现在来欢迎冠军巴萨。 他最初的搭档是当时还有头发的瓜迪奥拉，两人在场上场下都是绝佳拍档，就像蝙蝠侠与罗宾一样默契十足。瓜迪奥拉虽算不上超级巨星，但也是一名出色的球员，而飞哥则更胜一筹，球风优雅，天赋异禀。 刚刚然而，尽管飞哥是球队中的佼佼者，但据当时的报道，他在巴萨的薪水却是队内最低的之一。此外，尽管他在联赛中表现出色，巴萨在欧冠赛场上却屡屡受挫，早早被淘汰出局。而他们的死敌皇家马德里，则在三年内两夺欧冠冠军，占据了上风。 皇马风头正劲，而俱乐部主席选举也即将到来。时任主席桑斯自信能够连任，因为他在短时间内为皇马赢得了两座欧冠奖杯，并享有很高的支持率。然而，他万万没想到，一位商人、土木工程师兼前政客会横空出世，成为他的对手。弗洛伦蒂诺当时五十二岁，是西班牙建筑公司协会 （ASC） 的主席，同时也是皇马四十年的会员。 他是一位狂热的足球爱好者，渴望在皇马历史上留下自己的印记。弗洛伦蒂诺从小就是皇马的忠实球迷，这主要得益于他父亲的影响。为了竞选皇马主席，弗洛伦蒂诺制定了一个雄心勃勃的计划。他的愿景是将皇马打造成一支与众不同的球队，一支来自银河系的球队，也就是后来人们熟知的“银河战舰”。他的目标是签下当时世界上最好的球员。 而要实现这一目标，他首先需要当选主席。于是，他将目光投向了当时西班牙乃至世界足坛最优秀的球员——巴萨的七号，他们最大竞争对手的当家球星路易斯·菲哥。弗洛伦蒂诺将前葡萄牙球员保罗·富特雷叫到办公室，向他透露了自己的计划，并表示只有在他拥有路易斯·菲哥的情况下，他才会竞选主席。富特雷提醒他，菲哥的解约金高达六千万欧元。 这在当时是一个天文数字，远远超出了常规转会费的范畴。弗洛伦蒂诺只是简单的回答：“我会支付的。”如果这笔交易达成，他将成为足球史上的一个里程碑，成为历史上最重磅的转会。从那一刻起，签下路易斯·菲戈以及弗洛伦蒂诺竞选皇马主席的谈判正式拉开帷幕。菲戈是当时世界上最好的球员，他的解约金也是所有球员中最高的。 他甚至不敢相信，这位疯狂的弗洛伦蒂诺真的愿意完成这样的壮举。不久之后，飞哥的经纪人何塞维加与弗洛伦蒂诺进行了会谈，并签署了一份球员转会的预合同。据维加透露，他之所以签署这份合同，是因为飞哥在审查了所有条款后授权他这么做。飞哥在巴萨感到自己并未得到应有的重视，因此要求俱乐部管理层重新审视他的合同，考虑加薪的可能性。然而， 这一要求并未得到满足，因为他的合同还有三年才到期。而当时的巴萨主席加斯帕特认为没有必要做出改变。在这些谈判期间，飞哥正随葡萄牙国家队征战当年的欧洲杯，并成为球队的明星球员。作为球队的七号，他表现出色，打入精彩进球，成为赛场上最耀眼的球星之一。 Attacking really that that sensational hits just is now, one. me he Oh, from 趁着飞哥在欧洲杯上的出色表现，他的经纪人决定向巴塞罗那主席发出最后通牒，声称如果双方无法达成新协议，巴塞罗那将失去路易斯·飞哥。当时，巴塞罗那主席加斯帕特回应道：“这不可能，你这是在和我谈判吗？” 你这是在勒索我！如果有人支付解约金，如果有人带来支票，我会为你和路易斯·菲哥安排一次头等舱的红毯送别。我不相信世界上有俱乐部会支付这笔钱。当菲哥得知加斯帕特的言论后，他感到非常失望和伤心，因为他觉得自己没有得到应有的重视。葡萄牙国家队最终在欧洲杯半决赛中输给了由齐达内领衔的法国队，菲哥不得不返回巴塞罗那。那时，关于他不满的传闻已经开始流传。 没过多久，西班牙媒体就发现，策划将飞哥带离巴塞罗那的幕后主使正是弗洛伦蒂诺。这条新闻在西班牙引起了轩然大波，但起初显然没有人相信，字面意义上的没有人相信。无论是巴塞罗那球迷还是皇家马德里支持者，几乎没有人相信。大家都认为报纸媒体在开玩笑。然而，揭露这一切的记者甚至发布了一条新闻，声称弗洛伦蒂诺曾说过。 如果他成为主席，而飞哥没有加盟皇家马德里，他将为所有俱乐部会员支付一年的会费，这迫使弗洛伦蒂诺后来不得不处理这一爆炸性新闻的余波。先等一下，我们来做个类比，在当时，飞哥转会皇家马德里，就像2012年的梅西从瓜迪奥拉治下的巴塞罗那队离开，转投他们最大的竞争对手一样。当然，每个人都会说不可能。就影响力而言。 飞哥的转会比2017年内马尔加盟巴黎圣日耳曼更具震撼性，因为在某段时间内，内马尔只是被巴塞罗那球迷贴上了“雇佣兵”的标签，而不是叛徒。而飞哥则同时被贴上了这两个标签。在内马尔的案例中，他最终重新赢得了球迷的尊重和钦佩。回到2000年，当这条爆炸性新闻登上报纸时，距离皇家马德里主席选举只剩下几天时间，而球员们正在享受暑假。 当飞哥接受采访时，他既没有否认，也没有确认关于转会皇家马德里的消息。然而，《体育报》的一篇报道称，他曾在采访中表示永远不会为皇马效力，这让他陷入被动。弗洛伦蒂诺大发雷霆，要求飞哥接受马德里报纸《马卡报》的采访。第二天，《马卡报》针锋相对的发表了飞哥的声明：如果他弗洛伦蒂诺赢得选举，谁知道会发生什么呢？这真是一团糟。 而火上浇油的是，弗洛伦蒂诺召开了一场新闻发布会，重申了自己的承诺。我想请会员们停止讨论这件事。如果我成为皇家马德里主席，路易斯·菲戈将成为皇家马德里的球员。为了强调我的信心，我在这里重申自己的承诺。如果我没有做到这一点，我将承担下赛季所有会员的会费。从那以后。 大家开始相信飞哥确实可能转会皇家马德里。弗洛伦蒂诺的竞争对手桑斯对此作出回应，并向俱乐部会员发送了飞哥嘲笑马德里球迷的视频，将局势演变成一场真正的冷战。此时，飞哥被贴上了雇佣兵的标签。巴塞罗那球迷对这位葡萄牙球员感到愤怒。为了应对这一局面，加泰罗尼亚报纸《体育报》再次出手，对飞哥进行了采访。飞哥表示，他不会离开巴塞罗那。 无论弗洛伦蒂诺是否赢得选举，都不会改变这一点，因为他将继续为巴塞罗那效力。随后，飞哥穿着巴萨球衣为报纸拍摄了照片。无论他们说什么或发布什么，我都是巴塞罗那的球员。二十四日，我将和我的球队一起在诺坎普。几天过去了，最终弗洛伦蒂诺当选为皇家马德里主席。大家都在期待他所说的话是否会成真，飞哥真的会加盟皇家马德里吗？ 飞哥向所有人保证，他会留在巴塞罗那，不会转会皇马。但这位葡萄牙球员并不知道，如果他违约不加盟皇家马德里，将面临三千万欧元的违约金条款。飞哥和他的团队与弗洛伦蒂诺会面，这位新任皇马主席用以下声明说服了飞哥：路易斯，你是我的明星，我希望你为皇家马德里效力。我不想要三千万美元。 我希望你成为世界上最好球队的明星。在巴塞罗那感到被低估的飞哥仔细思考后意识到，如果他转会皇家马德里，他的足球才华将得到认可。此外，他的收入将是他在巴萨时的四倍。两千年七月二十四日，路易斯·菲戈正式与皇家马德里签约，合同为7六年。弗洛伦蒂诺为飞哥支付了六千万欧元的解约金，这使其成为当时世界上最昂贵的转会。 这笔巨额转会费让许多人认为不可能有人敢为此买单，但对于经验丰富的弗洛伦蒂诺来说，没有什么是不可能的。在弗洛伦蒂诺和迪斯蒂法诺的陪同下，路易斯·菲戈正式作为皇马球员亮相，尽管他的表情并不特别愉快。这位球星穿上了十号球衣，成为皇马银河战舰时代的第一笔重磅签约，帮助组建了足球历史上最非凡的球队之一。菲戈成为皇马球员后，被巴萨球迷贴上了叛徒的标签。 他们对这位曾经的最大球星彻底失望，这标志着一个美好故事的终结，而这个故事曾经有一个如此美好的开始。他们称我为叛徒，但或许那些称我为叛徒的人才是背叛我的人。飞哥在皇马的首秀是对阵加拉塔萨雷的欧洲超级杯，皇马最终输掉了比赛。他在西甲首秀对阵瓦伦西亚的比赛中打进了自己的第一个进球，并在其他比赛中贡献了多次助攻。 但所有人都在谈论的只有一件事：备受期待的巴塞罗那对阵皇家马德里的比赛，或者说巴塞罗那对阵飞哥的比赛。在离开加泰罗尼亚球队三个月后，飞哥将面对他曾经是偶像，如今却成为叛徒的俱乐部的球迷。随着他重返诺坎普，巴萨球迷已经为飞哥准备了一场热情的欢迎。他根本不知道他对巴萨球迷做了什么。 但如果他想今天踢球，他就麻烦大了。如果我有机会，我会朝他头上扔石头。但是我们什么都做不了，因为这是被禁止的。人们谈论飞哥时，仿佛他是巴塞罗那的敌人。场上他的生命安全引发了巨大担忧，因为球迷显然不会放过他的所作所为。球场内外都增派了安保力量，而巴萨球迷举着写有“叛徒、骗子、雇佣兵”飞哥，你若认识母亲，也会卖了他。 飞哥犹大，欢迎来到地狱等极端标语的横幅在诺坎普迎接他。愤怒的根源在于，他曾承诺留在巴萨，并为《体育报》拍摄了身穿巴萨球衣的照片，但转头便加盟皇马。现在，看看巴塞罗那球迷在加泰罗尼亚对他的热情欢迎吧。飞哥，你这个背信弃义之徒！飞哥，你在哪里？你完全沦为了金钱的奴隶。飞哥，看看你现在的堕落模样吧。 飞哥抵达球场时的混乱程度堪称失控，因担忧可能发生暴力事件，警方不得不全程武装护送。巴塞罗那球迷自认遭其欺骗与背叛，从热身阶段到踏入球场的一刻，针对他的嘘声震耳欲聋。<noise> 印有飞哥头像与雇佣兵字样的纸币被抛向球场，巴萨死忠球迷曾经对他的挚爱已化作刻骨恨意。 飞哥开赛时明显神情紧绷，这种状态直接映射到他的赛场表现上。球场上，每当他接近角崎区，水平纸币乃至任何可抛之物便如雨点般砸来。整整九十分钟，诺坎普球场嘘声不绝，空气凝重的令人窒息。只有当巴萨两度突破得分，最终以二比零锁定胜局时，震天的欢呼才短暂压过了嘘声，这更让巴萨死忠们痛快淋漓。 他们通过羞辱飞哥获得了双重反转的快感。尽管整场敌意已然达到沸点，但这次还不是飞哥造访诺坎普最惨烈的经历。更黑暗的篇章正在不远处等待书写。在经历了加泰罗尼亚的动荡之后，可以说路易斯·飞哥在皇家马德里表现出色。他迅速适应了球队，并以十号球员的身份交出了卓越的表现。 两千年，飞哥在巴塞罗那和皇家马德里的表现都非常出色，无人能及。这位葡萄牙球星被法国足球评为世界最佳球员，并获得了金球奖。他与皇家马德里球迷的关系非常融洽，球队在那个赛季赢得了西甲冠军。 尽管承受着巨大的压力，但飞哥依旧表现出色，达到了预期。那个赛季，他为皇家马德里出战五十场比赛，打进十四球，并送出二十七次助攻。在欧冠赛场上，他们在半决赛中被拜仁慕尼黑淘汰，但在接下来的赛季，皇家马德里在欧冠半决赛中击败了巴塞罗那，并在决赛中战胜了勒沃库森，赢得了又一个欧冠冠军。飞哥因黄牌停赛，错过了欧冠比赛。 又因肌肉问题缺席了多场西甲比赛，包括在诺坎普对阵巴萨的比赛。不过别担心，菲哥确实再次回到了诺坎普，接受巴塞罗那球迷的热情欢迎。在那之前，菲哥仍然是西班牙足坛最出色的球员之一。而皇家马德里和巴塞罗那之间的长期竞争也愈演愈烈。看到皇马的崛起和巴萨的衰落，加泰罗尼亚球迷的愤怒情绪日益高涨。巴萨连续五年未能赢得任何冠军。 球迷们要求主席加斯帕特辞职。与此同时，在马德里，弗洛伦蒂诺受到了皇马球迷的拥戴。这位老人启动了他的雄心勃勃的银河战舰计划。路易斯·菲戈是第一个加入的球星，随后还有更多巨星加盟。法国人齐达内是第二个加盟的球员，他那时已经是足坛的超级巨星。在接下来的2002至03赛季，巴西球星罗纳尔多也加入了皇马。他曾效力于巴塞罗那。 这也让许多巴萨球迷感到失望。然而，罗纳尔多与飞哥的情况不同，因为他是在离开巴萨相当长一段时间后才加盟皇马的，而且当时他是国际米兰的球员。而且与飞哥不同的是，他并没有欺骗球迷。那个赛季，路易斯·飞哥再次在诺坎普与巴塞罗那相遇。两年过去了，加泰罗尼亚球迷的情绪依然如故，甚至更加激烈，因为巴萨正陷入困境。 而罗纳尔多加盟皇马的事实更是加剧了这种氛围。然而，罗纳尔多因为受伤，并没有参加那场对阵巴萨的比赛，于是飞哥不得不独自承受压力。但这一次，他反应迅速。飞哥再次受到了巴萨球迷的极度蔑视，球场内到处都是犹大的横幅。巴萨球迷显然深受其转会皇马的伤害。每当飞哥触球，迎接他的都是嘘声。作为球队的角球主罚者。 每当他走向角旗区，各种物品都会如往常一样被扔到场上。但在某个时刻，飞哥迅速反应，并巧妙地利用了这一局面，将其转化为一个有利可图的机会。我负责主发角球，我专注于尽可能专业地完成我的工作。但当时有太多物品被扔到场内，我无法继续。飞哥在节目中回忆道：“实际上这对我有利，因为听起来有点好笑。但当时我正好是可口可乐的代言人。” 我看到一个塑料可口可乐瓶，就捡了起来，仿佛在做广告一样。飞哥主罚了三次角球，在第三次角球中，他差一点就打进了一记奥林匹克进球。想象一下。 如果球出界了，飞哥走向另一侧的角崎区，准备主罚下一个角球。但这一次，巴萨球迷并没有手下留情，人群不断向场内投掷物品，只有后卫普约尔在试图安抚球迷，但无济于事。有人甚至将一个猪头扔到了飞哥附近。这一幕成为了国家德比历史上以及飞哥背叛巴萨的标志性画面。值得一提的是，烤乳猪是西班牙的一道传统菜肴。多年后。 飞哥甚至在一则广告中调侃了这一事件。他在广告中读着报纸，谈论着烤乳猪，还开玩笑的要求点一份来吃。想象一下，球迷们真的把一个猪头扔到了球场上。当时的氛围如此敌对和紧张，以至于比赛中断了十五分钟。球员们回到更衣室，甚至需要警察持盾牌保护，以免被投掷的物品击中。经过漫长的等待，情绪稍微平息，球员们重新回到场上。 飞哥再次走向角旗区，更多物品被扔进场内，但这一次他成功完成了角球。诺坎普的气氛从那之后变得更加糟糕，最终比赛以零比零结束。而巴萨球迷在接下来的赛季中继续表达他们对飞哥的所有情绪。作为皇马的十号，飞哥多次对阵巴萨，并多次重返诺坎普。不出所料，情况并没有太大改变。不过，随着时间的推移，巴萨球迷的态度稍微软化了一些。 他们不再向场内投掷物品，但嘘声依然如故。每场比赛都如往常一样。在皇家马德里和飞哥与巴塞罗那及其球迷的对抗历史中，这位葡萄牙球员曾在伯纳乌球场的比赛中攻破前东家的大门。 路易斯·菲戈于二零零五年离开皇家马德里，加盟国际米兰，并于二零零九年退役。尽管后来巴萨逐渐复苏并重新崛起，但菲戈的背叛行为仍然让许多巴萨球迷难以释怀。